你眼中的孔子什么样？有人说是一个胖子，有人说是一个瘦子，走近他就能感觉到春风扑面。孔子是乱世佳人。乱世佳人，孔子的这些思想你真的理解对了吗？老而不死是为贼，君子成人之美。大家读经典，读书邀请孔子研究院院长杨昭明，电视剧《孔子春秋》孔子的扮演者朱刚日尧，和你一起了解一个真实的孔子。主持人李潘，今天是大家读经典系列，我们大家一起来读孔子家语。您可能会问了，说提起孔子大家都知道论语，对不对？可是孔子家语好像没听说过哎。那孔子家语是一本怎样的书呢？它和论语之间有没有关系啊？从孔子家语里面我们能够读到一个怎样的孔子呢？为什么说要研究孔子的人和他的思想，孔子家语是必读之书呢？这些问题啊，我们今天都要一起来探讨。下面就有请中国孔子研究院的院长杨朝明教授，有请。欢迎您，欢迎杨老师，你好，请坐。杨老师，孔子研究院的院长，所以这个答案只能是向您来探寻了。请问孔子家语是本什么样的书？提到孔子家语啊，大家显然不如对论语熟。对，但是这个孔子家语和论语啊，他们的这个性质是完全一样的。他们都是记载了孔门弟子当时在孔子教学的时候啊一些记录。如果说论语是一个这个孔子的言论选录的话，那么孔子家语啊，它应该接近它的全集，它的字数要超出论语的好多倍。三国时期的王肃给他做了注，这是我们国家出版的王肃作注的孔子家语影印本。对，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书啊，这个是对他进行了通解。您刚才说到了这个孔子家语其实比论语可能还要内容更丰富一些，但是我们大家知道为什么它没有论语有名呢？其实一直以来在学界啊就有着很多的争论，有两派，一派认为呢孔子家语是伪书，是别人假托这个名义来写的。我想请问一下杨教授，怎么能证明它不是伪书？在70年代，在河北的定州这个八角郎汉墓里边发现了一批竹简，这批竹简啊，这个它和这个论语和孔家语和相关的孔子遗书啊有密切的关系。特别是这个上个世纪啊，这个上个世纪末期吧，发现了一批上海博物馆的竹书。大家看这批竹简啊，它是战国时期的，战国中期，这个公元前300年左右。对，那么这里边的这个一些记载啊，它和孔子家语啊，这个都是一致的。这是啊，这个放大以后的图片，这是战国时期的竹席文字。大家看到这个字很美，所以呢，就是、啊、大家对这个问题，战国时期的竹简里面就有和孔子家语相同的篇目。对，对，所以其实是通过考古发现，近年来的一些考古发现，最后证明孔子家语不是伪书，对，所以它的这个价值就出来了。那么我想问一下，孔子家语和论语相比的话，他们之间的异同在哪儿？这个孔子家语啊，它不仅有孔子的言论，它还有啊这个其他的材料，那么附在其中。比如说孔子的身世，比如说这个孔子临终时期的一些场景啊，比如说还有一些啊关于礼仪的集合。这个论语啊，给我们的感觉啊，它就是一个片段一个片段的集合，好像周围啊没有其他的语言环境。孔子家语啊，它是成篇的，它都有一定的语言环境，所以我们在理解的时候啊，可能歧义就少很多。
我现在都有了很强烈的兴趣啊，就看看它里面所描写的那些《论语》里没有的那些场景是怎么样的。今天呢，我们就还请来了一位嘉宾，要和我们一起来读孔子家语。先看一段视频。我要带着你们周游列国，去传播仁义的火种。我们一路送敬，满目皆是流离失所的百姓，哀鸿遍野。难道你就不怕这些死者的后人诅咒你吗？你这是找死！我不会入宜城，你也没有资格问我大道。我的春秋书稿已成，就算是天神震怒，也不能把它消匿于无形。千世万世的罪责误解，我一人担。让我们掌声有请电视连续剧《孔子春秋》中孔子的扮演者朱刚日遥。欢迎您。朱刚日遥，青年演员，在历史大剧《孔子春秋》中出色完成跨越58岁年龄跨度的戏份，受到业内关注。在都市爱情剧《离婚律师》中的出色表演被广大观众所熟知。大家说他跟刚才那个屏幕上这孔子像吗？像不像？不像，像。你看，但是一个你看他长得那么不像的人，为什么能够把孔子演得那么栩栩如生呢？坐下我们再聊，有请。怎么会选你去演孔子啊？我们大家知道张黎导演是非常，我个人非常敬重的一位导演，他拍摄的《人间正道是沧桑》看过没有？《人间正道是沧桑》就是张黎导演拍摄的，他是一个对历史研究非常深入的导演，怎么会选到一个刚刚从大学毕业的大学生来演孔子？我在上学的时候看过《论语》，而且还看过钱穆先生的《孔子传》，《论语》我觉得看的还是有一些能够明白，但是钱穆先生的《孔子传》我就有一些东西是一知半解，但我很感兴趣。因为我从小读书读得比较长，我是上了两个大学，我上了两个本科，一个是中国戏曲学院的本科，一个是中央戏剧学院的本科，他就会觉得我是一个读书很长的这么一个人。首先他会觉得有知识分子的形象，然后是爱读书的这么一个人，不能选一个不爱读书的人来扮演我们的孔子。其次一点，我进入剧组以后，我才知道，张黎导演他们的这样一个导演组的一个团队，给要扮演孔子的这个人有4个字的评语，什么评语？叫清奇古怪。最后就很荣幸地进入了这个孔子剧组，然后和孔丘结下了这段缘分。在我们读孔子家语之前哈，一个小小的测验，问一下我们现场的观众，你眼中的孔子是怎样的一个人？在我的眼中，孔子是一位温良恭俭、诲人不倦的人，走近他就能感觉到春风扑面。好，讲得好。那其他的孩子们来。就是首先我感觉孔子是乱世佳人。乱世佳人？为什么是乱世佳人？就是因为他当时在的那个时代，就是诸侯都是比较就是互相打互相抢，然后就比较乱，然后他还能有他这么着一个就是学富五车的一个人吧。然后所以就叫乱世佳人。对。谢谢啊，这位小朋友，
我想用一个对联来形容孔子，这副对联也是我当时刚才自己编出来的，是、哦、自己编出来的。好，万水千山皆吾列，五湖四海尽文中，横批是桃李天下。傅东日瑶，我听说你在要扮演孔之前，嗯，就曾经找了100个人来做一个提问。对对对，市场调查。对，市场调查问他们心目中的孔子是什么样的形象、什么样一个形象。因为我一开始让我来扮演孔子的时候，我有点懵，我说哎呀，孔子我知道是一位老师，这么一个先贤，但是我说我怎么样去捕捉这个人物形象。我突然就想到了，哎，我可以去问一问我身边的人，他们是怎么样看待孔子的。我就去问一个两个三个，就不同职业、不同身份、不同年龄的人，我都问到了。有人说就是一个老师，有人说是一个老头，有人说是一个胖子，有人说是一个瘦子，有人说孔子很高，有人说孔子是一只，因为我在看那个李林先生的丧家犬的时候，我就知道当时这个，因为当时我还没看那本书，孔子是一只狗。哎，我当时我还觉得挺奇怪，他为什么这样说。其实那个人是了解一些历史知识的这么一个人，然后也有说，但最终我捕捉到一个更好的一个人物形象的时候，他孔子就是一个，应该是一个很温和的老头。哎，我说为什么呢？他说，因为他如果不温和，如果不亲近人的话，他身边不可能有那么多的人。这当时就给我一下，我就捕捉到了一个形象的种子，也对于我后来塑造孔子可能有了很多的帮助。当时要碰到那个杨院长就好了，杨院长可能会给我更多的帮助。因为刚才在后台和杨院长在聊天当中，我觉得受益匪浅。我觉得以后我会和杨院长成为那个忘年交的好朋友。所以和向他做学习。刚才说到这个孔子是一个温和的人，我觉得很准确。准确吗？因为这个典籍里边就记载嘛，孔子是望之俨然，极之也温。嗯，看起来啊很威严，啊、但是和他接触了以后啊，就感觉到他的温和，感觉到他的温暖。在孔子家语里面所记载的这个孔子是什么样的形象呢？从表面上看，说孔子是个大高个，那这里边都能有明确的记载。哦，明确记载孔子是大高个，这是肯定的。朱光日阳，你有多高？我1.81米，基本上符合历史描述。没有，我在演这个人物的时候，当时到演到中那个青年和中年的时候，都垫了一个16公分的一个大靴子，就我整个人是、哦就是、还要抬起来，还要抬起来，是瘦高个儿。其实您接着说，他刚才说到这个孔子是条狗，其实孔子这是他的政治命运。嗯，他走到郑国和弟子走失了，走失了以后，那么别人去打听的时候，我看到一个人累累若丧家之狗，这个累累我估计就是瘦弱的样子。其实朱光日瑶已经非常帅的小伙子，也是一种大高个，但是他比孔子还要矮很多。我如果说孔子是1.91米或者1.92米，大家相信不相信？他的确是这个样，这个《史记》里边说的更明确，他已经96寸。哦，那真是这难以想象，这是一个那么他作为一个老师，他是个怎么样的老师呢？一个简单的例子就是说，这个孔家语里边就明确记载孔子他教书的体系是什么，或者是教学的目的是什么呢。哎，有一天这个孔子的弟子子贡到了魏国，魏将军文子啊就向子贡请教说，我听说啊，你老师教书的时候，先之以诗书，导之以孝悌啊，遂之以仁义，观之以礼乐，最后成之以文等。那么整个孔子教书的场景，这个教学目的啊，教学手段啊，那么教学的过程啊，那么都体现其中了，体现出来了啊。先教诗书礼乐，在这个过程中啊，讲孝悌道，然后培养仁爱之心，然后通过礼乐，那么使人作为一个那么举止有度啊，好恶有节的人，最后一个人就成了啊，成之有文德。那么孔子家语里边啊，体现出孔子这些深刻的这种深邃的思考。所以实际上在孔子家语里面，我们能够看到一个当老师的循循善诱的这样的一个孔子。对对，那而且在孔子家语里面我们还能够看到什么呢？孔子啊不是我们想象的就是一个不食人间烟火的圣人，
他也是一个普普通通的人，他也是一个丈夫，他也是一个父亲，有血有肉。孔子家语里边啊，类似的这种非常多，这个记载太多了。嗯，大家都知道孔子只有一个儿子，这个孔子有一个学生啊叫陈亢，这个我们看不到这个陈亢直接向孔子请教，但是呢他喜欢打听人。嗯，他觉得啊在孔子的弟子中啊，说这个人啊比较无聊，他就是啊这个曾经向别人就打听，他说这个老师教我们的和教你的是一样不一样？于是啊，这个孔鲤就告诉他，有一天啊，我从院子里走过，走过的时候啊，哎，这个孔子把他叫过来，学诗了没有？他说不学诗无以言。又过了一段时间，又从那儿走的时候啊，又问他学礼了没有？说不学礼无以立。就在今天的山东孔庙里边，这个山东曲阜的孔庙里边还有个诗礼堂。诗礼堂。诗礼堂其实就记载了这个事儿、啊，所以这个陈亢就说，哎呦。我问了这么一个问题，我得到了三个这个方面的答案。第一个，人不学诗不行；第二个，人不学礼不行；说第三个，就说是故君子远其直也。啊，君子远其直，就是一个人这个对待自己的学生和对待自己的这个子女啊，其实都是一样的啊，都是一样的。这个时候的孔鲤肯定已经长大了。那么你这时候向他问这个问题啊，那么是孔鲤一定会告诉他一个比较重要的事儿。那么至于生活中的细微末节啊，这教育其他的东西啊，他也不会告诉他太多。那么其实就在这个孔子家语里边啊，那么就有一个片段，孔子对他的儿子说啊，他说我听说可以与人终日不倦者，其为学焉。他说我和别人这个交流啊，这个不觉得疲倦的，其实就是一种学问啊，一种志向，一种志同道合，这样才不倦。所以他说啊，容体不足观，勇力不足怠，对，其先祖不足称，其族姓不足道。道也，他说人长得很帅，长得很，那么这不值得夸耀。人这个有勇力，那么不足以夸耀。我的家族里边出了多少伟人，不值得夸耀。所以他说啊，这个终而有大名者，留生后裔，其非学之效也。哎、你只要是有追求，有信念，那么这样才能使自己立身。这个于是传承于后，人不能不修身，人不能不使自己啊这个变成一个有教养，这个有深厚素养的人，他们只有这样才能更好的在社会上立足，这样自己成就起来以后啊，才是真正值得夸耀。你能看到他作为一个父亲是充满了寄托了希望的。对孩子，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电视连续剧的那一段好吗？爹，孩儿不敢睡觉，怕闭上眼睛就看不到你，孩儿舍不得你。女儿，我到这个时候才明白，你是我唯一的财富。你走了，我就一无所有。演得棒吧？其实孔子和孔鲤待的时间并不长，但是演这段戏的时候，导演就要求我，就说白发人送黑发人一定是不能哭的。但是其实演我儿子那个人比我大十几岁，但是他从来没有在生活中看见过我，我都是带好妆去现场。所以那天演戏的时候，哎，他特别相信我是他爸，然后呢，我也特别相信他是我儿子。就我在演的过程当中，几次三番的，就会掉眼泪，然后呢，但导演又让我忍回去。当时给我的感觉就是，他儿子就说：“爹爹，我一生碌碌无为，没有继承你的血养，然后我对不起您爹。”他说：“孩子，
你什么都做到了，反而是我对不起你，我不如你。他是这样对他儿子的一种恩情。我说到这一段，我特别想说的是，我演完孔子以后，我第一次去曲阜，去曲阜的时候，我逛孔林孔庙，然后他给我介绍这是谁的墓，这是谁的墓。当走到一个特别远的一个地方的时候，我看见有一块墓的时候，我突然站立不动了，我突然就流眼泪了。然后当时那个导游还说：“哎，你怎么了？”我以前都觉得那个电视上演就说：“哎，你哭了吗？”啊，没有没有，沙子迷了我的眼了，我觉得特别假。但那天我就用到了，因为当着一个女导游，我突然哭了，她说：“你怎么了？”我说：“哦，可能沙子迷了我的眼了。”我当时觉得特可笑。我说我想请问一下，对面那个墓是不是孔里的墓？他一下转过来，他说：“你不是第一次来吗？”我说：“我是第一次来。”他说：“你怎么知道那是孔里的墓？”就是一种冥冥之中的这样一种缘分，我也不知道。其实，我是一个无神论者，我也是一个共产党员，但是真正的演孔子以后，我真正去到曲阜的时候，我真的感觉到似曾相识，回家的感觉。对，我真的感觉到回家的感觉。我演了孔子以后，我去了孔庙，去了孔庙以后，我就请了一个孔子像，去到我的拍摄的那个驻地，我的房间里边。以前我每天走的时候，带妆走的时候，我都要给他作揖，我说：“哎呀，求我走了，求我走了。”我说：“你一定要那个保佑我能好好的演好你。”但等到我演到不到一个月的时候，我每天躺在那儿，我再没有给他作揖了。我每天躺在那儿，我都跟他说话，我说：“秋，哦，我说你原来做过这样一件事儿，原来做过那样一件事儿，怎么着怎么着。”我觉得我和他越来越近。所以当孔子春秋杀青的时候，我们是在一个金色的麦田里面杀青的。杀青的时候，当导演说咔杀青，我站在那个麦田里面长长的20多分钟没有远离，哭泣不止，就是一种就是演员进入人物的一种感觉。但真正的演了孔子以后，我真是觉得他对我的一生来说都会有很大的支撑力。这种是一种，我觉得是一种无形的一种力量哈。还有一点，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在《孔子家语》这样一本书里面，你读了之后，你会看到孔子是个怎样的思想家。在《孔子家语》这样一本书里面，你读了之后，你会看到孔子是个怎样的思想家。孔子所处的那个时代啊，就是一个天下无道、教坏的一个乱世。什么叫天下无道？所谓道，那么用今天的话说啊，我认为简单的说就是一个价值体系，那个价值体系混乱了，是非观扭曲了，所以这就叫礼崩乐坏。那么要恢复这种秩序，那么这就是孔子啊所思考的那么一个这个动机或者一个原因。那么我们为什么该这样做呢？那么到底怎么做才合适？所以呢，就是说啊，这个天道问题、人心问题、天理问题、人欲问题啊，才成为孔子思考的一种核心的问题。所以实际上在孔子家语里，我们能看到可能和论语的好多思想互相佐证的这些地方。对，同时也可以就是说让我们对一些在论语里面可能有误解的或者说是比较容易有争论的一些语句，找到它的这个真实的一些含义。对，比方说像在论语里面大家都很熟悉的老而不死是为贼啊，是这句话，这个，我们都认为是就是对老年人嘛，对，要单纯的把这句拿过来啊，你就会觉得哎呀，这个对老年人如此不公。其实在孔子家语里面就有材料。那么孔子啊是和他的一个认识的人，一个朋友，这个朋友啊可能就是小时候的朋友，但是这个人啊很不成气候，所以呢就是说啊，他小的时候啊这个一直长到大，他这个做的呀可能都不太好，甚至孔子的弟子们啊都不希望孔子和他交往。但是孔子就觉得君子不思其亲嘛，所以这个谁啊，这个孔子家语里面，他就记载孔子的这个朋友，他这个母亲去世了，要让孔子帮他修棺材。那么修棺材的过程中啊，他竟然这个骑在那个棺材上，一边敲着棺材一边唱歌。
他说我好长时间没有啊这个脱离于音了啊，我没有这个用表达自己了。结果孔子啊就非常非常生气。孔子说这个人啊，他说这个一个人小的时候啊不顺悌，顺就是恭敬，悌就是啊孝悌之道都做不到。一个人小的时候啊玩世不恭不像样，小的时候不像样不孝敬、嗯、对啊，到了中年呢这个无术，术就是术而不作的术，也就是啊中年的时候没有任何成就。但是到了老年以后呢，那就像挤公交车上去以后看见不让座马上就骂，那这种人啊老而不死为之贼，他是有特定的一些人、啊、所以呢就是说啊，如果看完孔家语，那么这种你就能理解了，哎，他是可以解出特定的这个特定的人啊、哎来说的。所以这些就是通过孔子家语里面的记载，你可以更好的理解论语里面的这些语句。当然呢这个孔子家语的价值啊远不止如此。比如说这个我们现在常常用到一句话叫礼不下庶人，刑不上大夫。嗯，刑不上大夫我们很多啊就觉得这是儒家主张贵族特权，那么是不是这样呢？其实在孔子家语里边啊，那么就专门有一篇，那么孔子的弟子冉由就向孔子请教，说老师，这是先王之法，是刑不上大夫礼不下庶人的话，那么大夫犯罪不可以加刑吗？说庶人之行事不可以至于礼乎？是不是这样呢？孔子怎么说？孔子说不然，他说不是这样，他说凡治君子以礼喻其心，所以诸之以廉耻之节也。孔子的意思啊就是说对君子进行管理，这个君子他的本意啊就是为政者啊，哎，君子和小人啊这对概念很重要，就是对当官的，对、啊、凡是对当官的进行管理啊，在具体的做法上让他承载着一种是非，承载着一种荣辱，让周围人看到一种是非观念啊，一种明辨是非。嗯，所以这个如果当官的犯了罪以后，在处理的时候和别人不一样，在处罚的手段上，比如说一个人他这个犯了重罪，这个要被杀掉，杀掉的时候啊，那么官方不对他进行很粗暴的进行处置，让他什么呢？让他跪而自裁，自杀，让他跪下，然后自己自裁。那么君不使人左引而行杀，左就是抓着头发，引就是拉出去。说对这些人啊，不需要抓着头发拉出去，就是强暴，因为他知道他自己这个不应该这样做。啊，那你既然这样做了，你自己要承担后果。所以呢，这就要刑不上大夫，所以我们这个平时我们是有误解，他其实是对于大夫、对于君子、对于为政者啊一种对，希望让他们这个在他们身上承载是非啊，承载一种荣辱和廉耻的那么一种观念。就像您刚才介绍的《孔子家语》里面所记载的内容，我们似乎是更能够看到一个活生生的孔子，以及一个思想如此之深刻的一个孔子。所以我在想哈、啊、因为朱刚日尧你一直在那个地方，我觉得其实你可能在一种情绪里面，我不知道演完孔子之后他对你产生了怎样的影响。我觉得四个字吧，谨言慎行。对，谨言慎行。对，但演完孔子以后我会觉得有些时候我不仅仅代表自己，我也不敢说我能代表孔子，但至少我是2500年以后和他有这么一个缘分的人，没有我也不能给我的朋友丢人，所以我就会很谨言慎行。我演完孔子以后，我要求我自己去背论语，嗯，一遍一遍的看，一遍一遍的背，因为我希望就是我能做这么一个事儿，就是说我能给我身边的人讲论语，去给他讲解论语，让他们知道论语，去宣传孔子。我演完孔子以后，我认识了一个国学老师，他说你不能老，如果你要学国学的话，你不能只盯着一本书。他说我觉得你这个时候应该看一下庄子和老子，可能会打开你的一些视野。然后我就开始看道德经。看道德经的时候，我确实是从道德经上又得到了很多的养分。上善若水大家都很熟，但是他说上善若水而不争，我真是觉得这种博大的胸怀，还有那个天长地久，天地所以能长且久者，以及不自生故能长生，都是让自己有一个特别好的心态，与事物争的这种夫为不盈，那个夫为不盈就是说自己永远觉得自己
没有那么溢满的时候，那你就会觉得自己是有更好的空间去发展的。我觉得对于我自己的这样一个成长历程来说，无论《论语》也好，老子也好，孟子也好，庄子也好，给我的这样一种修身养性是带来源源不断的源泉的，所以我特别感激我们这些国学经典，我也特别希望给大家来分享这些国学经典。他刚才讲到这个，他对于孔子、对于老子这种关系啊，我觉得这一点也证明了这个孔子家语它的重要意义。为什么呢？因为谈到孔子和老子的关系的时候啊，很多人说到这个孔子和老子不一样，其实他两个这个深层的一样，可能通过真正的读孔家语和老子啊，那么就能看得出来。比如说关于无为而治，那么老子的无为啊，他真的是无不为，所以孔子说啊，老子说啊，叫为之于未有，治之于未乱，实际上把一切都做好了，当别人在忙碌的时候啊，你就不需要忙碌了。比如说我们毕业以后我们要找工作，那么当我自己平时那么积累学得很好了，那么你毕业找工作的时候啊，那就不是在那个时候找工作，是平时已经找好了工作，所以那叫无为，那叫无为而治。说这个孔子和老子啊，他俩什么关系呢？他俩几乎这个是心灵上完全相通的人。这个孔子曾经向老子啊这个问礼，那么在孔子家没有孔子家语的话，我原来都怀疑孔子向老子那问礼到底真的假的呢。那么这里边啊都非常清楚，孔子观周就是孔子向老子问礼，那么孔子到了和老子那么做了什么，那么孔子向老子那里学习的时候啊，这个学到了什么，那里边都有记载。所以这个我一个比喻啊，说孔子和老子他们俩一起走到一定的时候了，老子说啊我不走了，孔子啊说我得继续往前走，这就是孔子。孔子是知其不可而为之，孔子看透了一切，但是他有一腔情怀，明知不可为，哎，明知不可为而为之，这就是啊这个孔子的他的一种境界。所以您说到明知不可为而为之，孔子的这种境界，这是我们刚才还没有提到的这一点，对吧？就刚才都是温和的老头，但是实际上孔子在周游列国的过程里遇到了多少的非常可怕的就危险，甚至生命的危险。 对，但是他都承受过来了。是，所以这个时候能不能这样，朱刚日瑶，你在这个电视剧里面有没有这样的片段能够展现孔子比较那个激昂的那一面？哦，今天我真是给大家带来一小段，这是一段那个孔子在鲁国的时候，当时鲁国很不像话，然后他来敬言，来敬言的时候旁边那些大臣还取笑他，然后他有一段慷慨激昂的这样一个陈词。孔子对鲁王说，古时候的圣人说，旁边就吁起哄，然后他说，你们不愿听圣人，我们就说一说盗贼，做一个大盗，知道别人的财物放在哪儿，称之为智，和手下的人约齐了去抢劫别人的财物，临场不会退缩，称之为信，偷盗的时候等大家伙一起逃出来再走，称之为义，偷盗完毕按照之前的约定平分赃物，称之为礼，就算被官府抓到也不会供出同伙，称之为仁。仁、义、礼、智、信，不做到这五条连贼也不如，做贼尚且要守这些规矩，鲁国混乱成这样，实在是因为做官的比贼还不如。老百姓说，官字两张口，言而无信，当官的只顾头上的乌纱帽丢不丢，根本不考虑这些事情做得对不对，视为无义，对待上司拼命巴结，丝毫不顾廉耻，上司一倒台惶惶然不可终日，一把年龄连个主心骨都没有，实在是无智，在位上的时候拼命贪求，死了躺在棺材里还不忘要钱，国家礼法立身之道全然不顾，视为无礼，对待百姓视为猪狗，视为不仁。鲁国已经混乱至此，大家已是罪魁祸首，
强敌在外，纷争于内，鲁亡国有期。我们都在一艘船上，要想船沉得快一点，就把我撤了。好，两位嘉宾大家好，我想跟大家交流一件事情，就是在我看来，孔子的一生是十分坎坷的。他在《中庸》里也写过一段话：“君子之道四，丘未能一言，所求乎子以事父未能也，所求乎臣以事君未能也，所求乎弟以事兄未能也，所求乎朋友先师之未能也。”孔子的一生是这样的坎坷，但是在我们阅读《论语》的时候，在我们阅读《孔子家语》的时候，我们却看不到抱怨，而是一种乐观、催人上进和正能量。所以说，我想请教一下，到底是什么精神力量支持着孔子在他的著作中书写这样的正能量呢？好，这是一个好问题，谢谢。这《少天阁》呀，是我们暑期做的一个特别节目，《我的一本课外书》。他是中国读书少年十强前十强，所以而且他是一直在读国学。这个问题非常棒，我们一提到孔子，大家马上就想到孔子的形象，就是一生凄凄惶惶，累累若上下之狗。要知道孔子那个时候啊是列国林立，他自己的政治品格是一个这个自由飞翔的小鸟，我可以任意选择。所以呢，就说啊，他因为有这种择木之鸟的政治品格，导致了他这种这个丧家之狗这样政治命运。大家知道啊，这个更容易成功的是野心勃勃的狼，而不是忠心耿耿的狗。那么孔子啊，他有自己的思考，有自己的信念，所以呢，就说啊，这个孔子他的一生啊是坎坷的，但是也正是因为他有信念，那么孔子啊对一切都是乐观的。孔子的弟子子贡啊，就像孔子这样请教过，说老师，有一言可以终身行之的乎？孔子说啊，你要想要一个字的话，其数乎大概就是数吧。那么孔子家语里面就有一篇叫三数篇，三数就是刚才啊这个小朋友提到的这个换位思考，所求乎子以事父，所求乎臣以事君，所求乎朋友先师之。我希望我的上级对我怎么样，那么我用这种办法对待我的下级，我希望我的下级对待怎么样，那么我就办法对待我的上级，那工作关系啊处理就不难了。在家庭里，换位思考，在家庭里边也这样，在家庭里边，那么我希望我的父母对我怎么样，那么我用这种办法对待我的孩子，我希望孩子对我怎么样，那么我也用这种办法对待我自己的父母。那么所求乎朋友先师之，那么我希望朋友对我如实这般，那么我首先考虑我是不是这样对待朋友了。那么一个人能够换位思考，一个人能够推己及人，那么这个人啊他一定是个达观的人，这个人啊他一定会是一个理解别人的人。所以这样的人他不会啊这个乖张，他不会啊暴力，他更不会邪恶。我们很难得能够在很短的时间里把整个孔子的思想给他全部的捋一遍，这是很困难的。但是呢，非常感谢两位的是你们从你们自身的这个体会出发，让我们了解到了孔子家语对于我们去认识孔子、去认知孔子的思想有多么的重要。我觉得是你们给我们打开了这扇窗，非常感谢两位。我们最后要对他来表达我们的敬意，我们还是听一听我们孩子对孔子的思想的诵读吧。世上的读书会是什么让一位曾经的国企白领成为孩子们心目中的偶像？脸测、眼症、体测、肩症、肩膀、肩膀有了
一本孩子推荐的书为何深受现场嘉宾的喜爱？真正能把这些比较深的东西用浅显的语言、用故事的形式呈现出来的并不多。义务讲解员张鹏分享好书，教您如何让孩子爱上博物馆。